在共建"一带一路"扩大开放的大背景之下呢，中国企业也纷纷进军海外市场。企业走出去，为参与"一带一路"共建的世界各国带来了新的机遇，也开创了各国合作共赢的新局面。这几天，北京的一家生产能源设备的民营企业正在加紧调试出口古巴、俄罗斯、沙特等国家的大型发电机组，并且准备月内发货，运往这些国家。2013年的话，我们在国内的比例占了90%，国外的比例的话只占了10%。我们2018年的数据的话，我们在海外的项目已经达到75%到80%左右了。我们这几年的话，每一年产值和利润的话，都是方方主要得益“一带一路”。Nos encontramos en una planta de 84 megawatts de fabricación china. La ventaja que nos proporciona este tipo de planta es que nos facilita todo el proceso de generación de electricidad en el país. Ayuda. 中国企业积极走出去。山东蓝桥集团于2016年收购巴拿马最大港口科隆自贸区的马岛港，这是中国企业在巴拿马建设的最大现代化集装箱码头。为实现"一带一路"沿线港群协同发展发挥积极作用，眼下中国与萨尔瓦多共建横跨当地3省25市、共计2787平方公里的萨尔瓦多国际港口园区，推动建设萨尔瓦多丰塞卡湾区域经济带，打造面向南美洲、辐射全球的高质量自由贸易区网络节。伴随一带一路倡议国际化走深走实，越来越多的国家和地区把自身的发展战略与中国的一带一路倡议相对接，包括俄罗斯欧亚经济联盟、蒙古国的草原之路、越南的两廊一圈、柬埔寨的四角战略、欧盟的容克计划、非洲国家的工业化战略等。实际上，越来越多的国家和地区开始认识中国、熟悉中国、赞美中国。